像威化不乾脆，快活到每人也像活着100萬歲。若無事亦能像青春般清脆，快活到每人大1歲。再流動，就如咖啡因作動，誰甜燉眼部忘了合攏，就如石頭越浮在半空而失蹤，就是這樣快樂誰不信？覺得激動別流淚，夢想了他們別再，活着是為了